精明固然重要，但这人太过精明。你这衣服不是这样做的，这一下穿好了，帮帮忙！我好想来跟你有这一瞬间，不好意思，第一次改口叫我陛下，精明固然重要。Oops！ 哈哈哈哈哈！风都在脑子，对。啊！子弹才不会听你胡说八道。哎呀，好痛痛啊！打到哪里？你着急，把脉把脉，多一会儿没关系。对，然后恭喜陛下，还是要恭喜一下，还是要恭喜一下。